男朋友来了。上来嘛。教练，下不好。好不好？哦，你做啥子？好烫哦，教练，你这个男的。有好烫嘛？硬是过长多。你就，哦，搞快噻！正儿八经的40多度的天气，你空调都不开，教练，你也太抠了嘛！啥我要说的，学搞快搞快呀！你简直抠得着。啥子嘛要？烫啊，教练，这个也滚烫。哪儿滚烫了嘛？你不信你摸，你摸，我不摸你摸，你摸。教练，烫不烫嘛？还好。还好啊。你开空调嘛？不开。开不开？不开。你不开我给你抓了。我看。好，我看。现在，我先把车开准，凉快了你再来开。好。嘿，这差不多。这下子凉快了嘛？凉快了，教练。哎，火车站100走不走？100走不走？哎，不走。啊，那200行不行嘛？200行不行嘛，教练？不走。好，那300呢？300走不走？300走。不走。我觉得300可以了，教练，300要得。你爬开起来300要得。你刚才我是教练，趁你当野猪人跑出来，学不学嘛？不学明天直接考试。哎呦我的妈！直接考试啊，教练。啊，那我走了。教练，明天见。拜拜，教练。哎呀！